这是中国西北地区的一座城市，古老的黄河文明孕育了这里勤劳朴实的人民，源远流长，生生不息。神秘的西夏文化蕴藏了诸多引人探寻的历史谜团，扑朔迷离，神奇独特。雄浑的大漠风光映射了人类改造自然的曲折历程，沙海浩瀚，纪远辽阔。秀丽的塞上水色造就了独特的塞外城市风光，不是江南胜似江南。浓郁的回乡风情展示了民族团结的和谐画面，清静素雅，友好和善。这就是宁夏回族自治区的首府银川市。雄浑赫兰，多彩银川，在这里高山、大漠、黄河、平原等多种自然景观并存。在这里田园如织，沟渠纵横的水乡景色与大漠孤烟、长河落日的辽阔浑厚交相辉映。在这里，中原文化、边塞文化、河套文化、丝绸文化、西夏文化、伊斯兰文化交融汇集。在这里，包容、诚信、自强、创新蔚然成风。灿烂的人文景观、独特的自然资源、浓郁的回乡都市风采